我的未婚妻叫做文娘。如果伊若是会当亲像万花楼迄个文娘，安尼毋知要偌好。真是唔敢见面，那安尼，唔通怪在下对你无客气。嘿，小大爷，请你慢慢。温娘，是你，想袂到，你会来找我，这是我求之不得的代志啊。温娘，原来你有一身的好功夫，我差一时啊都料你袂到。小大爷。我应该来找你，是以后紧的代志要求你，你会当给我帮忙无？只要我若做会到，我一定会尽力而为。你一定做会到，因为你是一个宝块。是发生什么代志是？现在万花楼有人要致人于死地，我希望你会当去救伊。是啥人？是苏世宏，伊要害死狄青。小大爷，我讲的话全部是实在，你会赶紧去救狄青啊！孙顺宏会害死狄青？是啊，敢讲你袂记哩？顶回伫万花楼当楼房间，顺顺宏要害死狄青，这是你亲目睭看，敢讲我的话你袂当相信？小大爷，我求你，我求你去救狄青宏。看文娘对狄青如此关怀，分明伊是爱着狄青。我是错用了情，狄青又搁偏偏甲孙雪红斗阵，感情好亲像袂歹，这要叫我安怎对伊讲呢？真加哉，文娘伊毋是我的未婚妻，那无我毋知要安怎才好。小大爷，我求你，你赶紧去叫狄青，你帮忙我好。好，我即马就来去找狄青。雪红姑娘，你实在对我太好，这份情永远我都唔敢甲你袂记。哦，只敢若唔敢袂记你尔尔是。公主，有一件代志，我想要问你，希望你会当老实回答。好，你做你问，我一定袂隐瞒你。你讲啊，有多少你求良心情，何必春花娇艳艳？你我相知是非断，问君可真情一生？已经问得我。
多情有关怀。煮鱼仔汤吼，较济啦。多谢你，小香，请坐啊。啊，看孙姑娘对你多情又搁体贴，唔知影弟兄你啥物时阵要请小某啉一杯啊喜酒啊？小香，你也真爱讲酸笑啊。无。我毋是伫咧甲你讲耍笑呢，面对家人，敢讲弟兄你一点仔都袂心动啊？小兄啊，弟兄，你所讲的，你甲孙姑娘只是干那友谊而已，并无爱情咯。虽然伊对我情深意重，只可惜我你另外有意中人吼。是，我心肝内爱的人，是阮娘。真实的，啊！你，也不过，这拢是一场的误会。德清的伤嘛已经给医好啊。好，好。那安尼的人在倒？找阮来见。伊无伫咧，伊甲孙姑娘去游山玩水，无伫咧。咱来去找大汉，甲问一下清楚。嗯，安尼对。我是讲杨如花。你讲的话大概袂甲阮骗吼，假使你若是真正甲阮兄弟仔骗吼，恁爸就无放你煞。朱文，喂，
严大娘。你吃苦，你的任务是将张忠、李仪这两个人给看掉，莫让伊来万花楼这吵闹，安尼就会用你。是安怎样小小看看的代志，你就安尼办袂好势？你是咧创啥物？属下无能。我问你，特请中标的代志，伊哪会知影？哦，是安尼啦。啊，煞毋知我带这两位贤弟吼去酒店伫咧啉烧酒啦。拄仔好有一个叫做阿杰啦，讲要去甲店小二的买活鲤鱼啦。啊，店小二的无活鲤鱼通卖，伊两个怎啊拄啊冤家？伊两个毋才会知影。楚主任，杨忠、李仪因两个人，你若是无材料通甲照顾，不如你去想一个办法，将因两个人解决单条。安怎？也唔管伊去啥。子华，活鲤鱼会用发出体内毒素，阿杰来去买活鲤鱼，可见孙雪芳已经反背孙代理，退得清解毒。安尼这个代志，咱都要赶紧来去禀报孙代理。雪芳，你这个死仙人，你竟然爱上德清，你也敢违背我？咱每一摆计划，拢是叫孙姑娘破坏。一摆，若毋是阿杰来出来买鲤鱼，恐惊咱又搁叫骗去。原来你先讲一下，伊甲德清，毋就带台阿杰来因家咯。大人高见，俗话嘛是安尼想。小青，我问你，雪芳爱着德清，这样代志你敢会唔知？大人恕罪，我确实是唔知影。无路用。大人，小姐伊的家法心严，伊的代志我实在唔敢多问。哦。雪芳，你无带念。兄妹私情，你不能怪我心狠手辣。小姐，你看德公主托你一个误会呢。不要紧啦，这就是食鱼仔汤降毒气，要出体外。紧，药啊，紧吃。小姐，小翠，原来你叫德清秘伫咧遮。小翠，你，小姐，恕不义地，你赶紧用这口短剑刺掉德清。你伫咧讲啥物？我是为你好，你若是搁再不忍心对德清下手，连你家己的性命都难保。我若不忍心对德清下手，你就要对我下手是？小姐。你误会我的意思，叶飞雄，伊着急要带人来啊！你带人来，不是我无你啊！我早就知影，那是阮大哥派来伫要监视我。即马你又搁带人要来台湾，我无小姐，你冤枉无？恁大哥，伊知影你叫走德清，所以伊派叶飞雄带人要来将你除掉。我是赶来向你报信的。哦，小姐，你若是搁再不忍心杀伊德清，连你家己都会无性命。我生死拢总唔惊，我要永远保护德清。我知影你的想法，也毋过详细想看，德清。伊并无爱你，你何必着为着伊，无顾你家己的性命？
天，伊会爱我。好像一个草鼠，把咱放去包围。有人来！千金小姐，我老实甲你讲，今仔日孙世龙已经无承认你这个小妹，伊叫阮来是要将你，将我安怎样？哈哈哈！孙姑娘，这拢是小事，只要你将特征交出来，一切代志拢好办。做袂到，出！是是，慢者。落花，踮我面头前。你也敢这样放肆？安怎？素芳，今仔日我坦白甲你讲，孙世龙叫阮来，就是连你做一届低调，出来！嘿嘿，慢着，慢着。已经带官兵来，紧紧去这个所在。公主，公主，叶公主，叶公主，阿杰啊，那人是到倒位？叶公主，阿杰啊，我在这啦，我在这啦。叶公主，你安怎？无我无安怎，家在本娘赶得到。若无我会死伫伊阿母的手头。哟，柳姑娘真是我甲狄公主的救命恩人，若毋是伊哦，我后家来早就交起来啊。素芳，我煞袂记，大姨应该向你说多些。素芳，小姐，小姐，狄公主。素芳姑娘对你遐尼好，你为甚物对伊忍辱冰霜呢？要无我开会还阁有代志，我告辞。那安尼，我也告辞。姑娘，姑娘，等你回前阁。我知讲你一定真关心我，我也同款伫关心你。你最近好好吗？我是一个歹命人，有啥物好甲唔好啦？如果唔是同款每一天守伫万花楼，过着迄款痛苦的日子，只要你答应我，我保证你永远袂倒转咧万花楼。袂用的。这根本就无可能的代志。
发现讲你对我非常的重要。虽然我逐天跟素芳在斗阵，可是我所想的人就是你。不娘，是不是你不爱听我现在在讲这些话是？是因为我今日对我这么好，因为我自己没那个资格爱你。我呢？爱情的我无意中发现，伫万华楼的后尾哦，迄个假山洞。